新疆那片土地养育到给我们的是一个胸怀，多元文化。小时候我没有民族和民族之间这种没有一个偏见，我现在也回新疆去接我的在一块玩的全都是汉族朋友。我们和田的一个大巴扎也有当地的很多汉族人到那边去买东西，因为很便宜。其实普通百姓只不过就说语言的一个障碍，但是这个一点都不成问题，一个真诚的一个笑容或者说守得逼货都可以解决。就像我去了纽约，我一句英文都不懂，我在那边生活十天，而这是我在布鲁克林黑人区。很多人就觉得哎呀，那边犯罪率很高，那么乱，有吗？没有，因为我亲身感受了。别人在跟我说布鲁克林很乱的，我告诉你没有乱，我在那边就生活了十天好好的，而且我租了一个黑人的房子，没有什么，只不过我和他不一样的，他长得比我黑呗。所以我从那边回来以后，就是我一直在强调，有什么样的你就有什么样的新疆。我一定要给不了解的人跟他们说一下，他们没有看到的新疆人的正式的形象是什么。我就是决定要出一本书。然后我用四个多月的时间走了20多个城市，接触了有500多个生活在全国各地做各行各业的新疆人。所有的主人公的状态就是你第一次所看到的那个状态，他没有一个摄影的技巧，不做任何的摄影的一个构图和灯光什么这个，我什么都不做，而且他是一定是一个平视的。我从这个里面我不想做第三者，大家都不会要想到说块板江拍的。所以这本书其实它最直接的力量，它要跟100个不同各行各业的人直接的对话。很多人他问就是这本书，他就觉得我想要看到的是很不一样的新疆人，这里面没有体现是新疆的文化、新疆的瓜果、新疆的舞蹈、新疆的姑娘，没有，很普通的一本书，这有什么可说的吗？然后我跟他说，其实这本书普通就是它最大的特点。这本书没有想过要树立起一个偶像，只是希望通过100个小人物的故事、人生经历来去鼓励年轻人，不要抱怨，不要懈怠，不要埋怨，认认真真的去要做自己，相信自己。虽然说的讲述的是新疆人的经历，但说的是每一个中国人的故事。其实这100个故事里面没有别人，就我们自己。从新疆走出来的每一个个体，把自己做好的时候，其实我们也要赢得的尊重，自然而然就来了。越努力越幸运，越勇敢才能有改变。其实就这一段就是整个一本书核心的一点。首先我没有想过要改变什么，
然后我会有尽我自己最可能的摆事实不讲道理。然后还有一个它的价值，这个也是为我自己为我今后的孩子。我也特别希望我能成为一个父亲，我希望我的孩子在一个没有偏见健康的环境中长大。不要有一个所谓的民族概念、地域概念、宗教概念。我希望沟通，而且是我是带着爱想跟你沟通的。我跟着我的干爹一块去做纪录片，他当时跟我说过，他干将有一天我希望你能成为一个世界人，但是我是理解不了的。然后刚过来看的时候，我就会说，哎，我是和田人，维吾尔族，新疆人。最后和田人不说了，新疆人，维吾尔族。那现在回过头来说，是像这种维吾尔族、新疆人也不愿意去说了，说是中国人。有一天我特别希望我成为一个世界人，我从新疆来，我想要成为世界人。我叫古鲁班江三麦，我从新疆来，我是一名摄影师。